纯白如童话般的雪国大地，一直是许多人的心之所向。不过要在雪地右驾，也是让许多人却步的原因之一。最近的新闻又不断传出许多人在日本雪地自驾打滑发生事故，更让没有去过日本雪地自驾的人望而却步。这一集就让我分享多年雪地自驾的小技巧，只要掌握这些技巧，你也可以安全自在的享受北国迷人的白色魅力哦。首先帮大家科普一下雪胎的知识哈。雪胎在日本又称为冬季胎，这是一种特别设计用于应对冰雪路面的轮胎，具有特殊的胎面跟较深的花纹，还有特制的橡胶所组成，在雪地与湿滑的路面提供更好的抓地力与牵引力。我们台湾因为没有需求而没有引进这样子的轮胎。当高山区下雪的时候，台湾的车辆必须要装上雪链才可以在雪地行驶，所以大部分人都不知道雪胎的特性。雪胎虽然在雪地提供优秀的抓地力，但是在其他的季节或是干燥的道路上行驶的时候性能非常的差，而且非常的耗油。因此车主们会在冬季将车辆换上雪胎，然后在正常的季节再切换回一般的轮胎。这条路看起来是蛮大的，可是还是要先停，然后再过，不然可能会很严重。好，停一下，然后再出发。北海道有很多这一种需要先停然后再过的大马路，他们也没有红绿灯，就是靠自己要自觉一点，看到这个红色的就停下来，不然最近的事故实在是太多了。好，现在要右转，我相信大家在右转的时候一定会觉得很可怕，因为要开到很旁边过去。好，示范一下右转要开得很过来，其实习惯几次之后就 OK 了啦。然后大家要注意的是左转，因为日本也有很多的人行道，那你在转弯的时候，因为人行道它都有突出路面几公分所以你在转弯的时候你看不到栅栏，因为旁边有很多栅栏嘛。可是你在左转弯的时候，你如果看不到栅栏，你会以为路很窄。那你弯过去的时候，通常都会轮子会去 K 到人行道这一点也是要注意的。准备进入高速公路，这进去 ETC 的时候要很慢。你如果太快的时候，你会吓一跳，因为它会很近的时候才会开。要先去看一下你出来之后，马上就要右转还是左转因为通常匝道出来之后它马上就会有转弯，所以你一定要有一个导航。然后你要先看一下你出来收费站之后你要弯哪一边，不然有时候你会突然间手忙脚乱日本的高速公路上开车其实蛮舒服的，大家车速都不快啦。这里的右手边就是超车道，一般你如果要超车才会开到超车道。那你在超过车子之后一般通常都是赶快回来主要车道，打一下方向灯，好 OK。我看一下它会不会回来主要车道，没有，那它就是都开很快，对，它都开很快。现在路面有一些结冰跟前车就是抓远一点的距离，慢慢刹。现在晚上。地上都积满了雪很简单其实就是开慢一点就好了。其实看大家的车速你就跟大家开的速度一样，不要开快就好了。每个路口就是都减速基本上主要干道的话是还好然后你要转弯之前呢，就是速度减慢，非常的安全。其实我开雪地开那么久其实只要保持这样子的习惯就是一直去仔细看你的导航，然后需要转弯的时候提早刹车，基本上是还蛮安全的啦。基本上你要去任何一家店通常都会有停车场，不用担心停车的问题前面是Daiso，
然后弯进去打一手。那通常每一间停车场啊都会有2到3个入口哦。这个来，我们稍微抓一下速度，哎，好 ，OK。 我第一次遇到稍微打滑，然后这个速度要更慢哦。现在是下雪之后又下雨，然后地面结冰，然后再加上雨水，整个非常的滚溜，所以要比原本雪季的时候速度更慢，不然你会刹不住。我刚刚有几度是，就是连红灯都停不太下来，就是速度要抓得更慢一点哦。现在路上大家都速度变得非常慢哦。 哦，对面车也开得很慢，现在连转弯都会有点滑。哎呀，哦，非常的滑。哦，现在大家都很慢，要多慢有多慢的慢，真的很慢。刚刚那个转弯差点弯不过来，还有点滑掉哦。我刚刚转弯的速度已经很慢了，可是还是就是有点滑掉。 真的很危险，不过其实只要速度再更慢一点，其实都还好。现在的时速是20几，前面那一台的时速跟我差不多，大概也是开20几，好慢，就有点像那个开车进校园那个时速，就是大概20出头这样，是最安全的。好，准备刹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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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家自己慢下来。 不然这个地上真的是很滚溜，会发亮。不管有没有绿灯或红灯哦，大家都是车距抓的比较远一点，这样子要刹车的时候才有那个反应空间。抓远一点就对了，不要跟那么近，习惯太差了。 前面远远看到红灯，这时候就放松油门，然后慢慢的滑行过来，慢慢刹，慢慢刹，慢慢刹，可以养成这种习惯哦。刚刚突然间要转弯，然后来不及转弯，因为那个踩刹车之后稍微滑了一下，停不太下来。 这时候呢，不要硬转，就直接到下一个再转就好了。这边比较充裕的刹车，然后再弯。如果来不及转弯哦，真的不要勉强，就直接滑到下一个路口再弯就好了。地面上湿湿的，然后又大逆光哦，这个非常的不清楚，视线非常不好。 来这边呢、雪国一定要佩戴墨镜啊！没有墨镜真的是会瞎掉。刚在有一段下坡路，那边地上结冰，然后非常的滑。那有几次是差一点就是滑到旁边去了。踩刹车的时候会滑，但是速度放慢一点又不会。当你如果说刹车的时候，然后它的速度又过快，造成打滑的时候，这时候呢，你就要赶快放松你的刹车。 那放松刹车之后，你就可以调整你的那个方向，哦，就不会滑掉了。现在是长距离的下坡，参考一下。目前还没有会打滑的感觉哦。如果是上面这种都白色的雪啊，其实是还好。比较怕的是那种融化成水，比较怕那种融化成水然后结冰的那种。 像这个地上有那种很像湿热冰的这个雪地啊，这个比较不用担心。这个坡度其实有点陡，影片应该看不太出来，因为现在就是整段的下坡。如果是遇到这种转弯啊，就是速度给它慢下来就对了，好，很慢的过弯，真的不要急。 来日本就是要放松嘛，哦，不要急着开车，不要像台湾一样开车那么快那么急，都没事啊。
哇，下一个晚上的雪已经积了一点点的轮胎了。昨天的积雪已经超过一点点轮胎喽。其实像这种有吃到一点点轮胎的积雪啊，在开的时候反而比较不会有什么太大的问题，它不会有打滑的问题。原则上就是开慢一点都 OK 啊，慢慢开都没事啊。等一下有一段下坡，不知道画面看不看得出来，现在是下坡，在积满雪的路上哈，只要轻轻含着刹车，那慢慢的下去了，基本上也是不会滑了。有雪胎真的是不太一样，哇，这也很陡，超级陡坡，下坡很陡。安全下装，上坡是比较不担心的。开一段路之后啊，它因为雪水这样子喷到车子上，就会有这种结块的哦，就拿这种锤子给它卡开。这个是塑胶的啦，不会伤车。才进去买个东西出来，就整个窗户都是雪。会下雪的时候啊，这个要把它弄开啊，不然到时候这边结冰就没有办法用雨刷了。刚用那个刮刀把雪刮掉之后，雨刷也比较好刮啦。喜欢今天的影片吗？如果你对雪地自驾还是很担心跟害怕，还有想要了解的问题，可以在影片下方或是到我的 IG 留个言，我会尽可能把我的经验分享。我会尽可能把我的经验分享给你。之后我也会持续发布在日本开露营车生活的影片。有兴趣的朋友啊，订阅后要开启小铃铛，才不会错过最新的影片哦。